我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，凡事都能做，叫我齿轮王。齿轮王，齿轮王。好，阿嬷，我们已经完成了这个零件三，对不对？好，零件三，这个是我们这个这里，是201啊 B 部分的零件三啊完成了。那我们接下来完成零件来做零件四，继续迈向齿轮王的培养之路啊。零件四，你还记得吗？上一次我们在做这个零件三的时候，我们其实也顺便建了零件四，对不对？不过只有初步的哦，我们做法都是一样的，都是从这个组合档里面哦，这个设计正齿轮这边，然后从那里面另存。好，那我们今天来做零件四啊，那零件三就可以把它关掉了啊，是否是的？好，那我们来做零件四。那零件四上次我们只做一个正齿轮。啊，这个是一个12齿的一个正齿轮，好，那你还记得怎么做吗？啊，第一个我们都是先处理它这个导角哦，导角我们就把它这个零件种子往上移，它就变光滑了。这时候我们从这个导角这边啊，有看到啊，导角距离是多少？位标注之去角是1，对不对？啊，然后就选它这两个边套用。这样子就导完了，导完之后再把它正齿轮的这个特征再把它往上移，对不对？啊，这样就完成导角了啊，这样导角就很快。那接下来我们来做这个它的那个轴，对不对？轴就把它那个主要的这个平面啊，记得把它可见性把它打开，按右键啊，把相关的轴线比较重要的啊。那这个 Z 轴我觉得它是相当重要啦齁、哦。Y 轴应该也是重要的啊、哦。我们把它打开啊，所以回到右边来的时候啊、哦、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做它的，你点那个旁边的黄色的小圆点就可以新增草图，按 F7 就可以做一个破切，对不对？那这样子我们就可以来做它的这个轴了。你还记得轴我们怎么画吗？啊，就是画矩形，你看它矩形是三点矩形，为什么？零件三那时候我们做旁边是三点矩形，就改成矩形两点啊，中间有一个胖胖的矩形，对不对？有一个胖胖的矩形。那第一个做法就是先把它的标注标一下，对不对？胖胖的矩形，它这个宽是22啊，就按 Enter 22啊，再来。那个下面这一个跟它这个轴线，我们要让它共线，对不对？所以点共线约束，让这两个共线，哦，然后呢，就可以标注这里有没有什么相关尺寸，由这里到这里是6，有没有？各位就看题目了哈、哦，题目在这里了，你看一次啦，这里有没有是6，对不对？啊、哦，所以我们就回到 event 这边来。回到 event 这边来是6，我们就继续标注这里到这里，是6，这样子，好，然后接下来这个要变轴线，对不对？轴线，所以你要怎么做？现在还是标注状态嘛，哈、哦，所以你要把写这个条线啊，让它变成中心线，也就是轴线，那这时候你标注从这里到这里啊，尺寸是多少？别忘记啦。看一下题目告诉你，这中间的胖胖的这个尺寸是17啊，17，所以就写17，对不对啊？那只是画完这一个，我们还有下一个是一个直径12的轴，对不对啊？所以再画一个矩形啊，再画一个矩形啊，那这个总长多少？看一下总长，他没有写呢，哦，他没有写呢，啊，没关系，好，那我们就自己来标一下，他只有标左边这里，啊，题目按照题目标就对了啊，按照题目标是11啊，你就写11，那再来，他这里没有写，不管他，我们再
再画一个矩形就对。不过我们这里可以先做重合了啊，重合，重合，对不对啊？它这里到这里都没有给你嘛，但是我知道它这里是尺寸啊，它这个尺寸是多少？哎，没有点到那个中心轴线啊，尺寸，中心轴线有啊，这样至少我们知道这个尺寸是12。啊，直径是12，对不对？只是我不知道这有多长啊，不管它，我们再画第三个矩形，第三个矩形在右手边这边啊，右手边这边，来，画一个矩形，啊，画个矩形，我都故意不弄到中间，因为我想用重合的方式啊，来拉约束得到这边来啊，然后它这里有一个尺寸，就是最右边到最左边总共是82。啊，所以就标注这里，到最右边这里是82，啊，就按照题目上标，啊，然后它这里到这里是题目上有25，对不对？所以这里就尽量都跟那个题目一样啊，这里是25，这样子你就发现全部都变深色的了，对不对？这样表示都约束完毕，接下来呢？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做一个这个旋转了哈。那有些东西你可以先做，你会发现这里有一个倒角，这里有倒角都是一，对不对啊？所以这里的倒角，反正到时候我们也是要倒了啊。所以你可以这个先做这个倒角，先做这个倒角，后来再做也可以啊，后来再做也可以。这里也有倒圆角，倒圆角啊，等下再做好了啊。好，然后接下来我们做一个旋转 R，啊，旋转，那你要告诉他我要旋转什么啊？我要旋转这些地方，对不对？选取的轴线，我在这里按确定，有没有？这样看，这样就有了啊。在这里还有一些倒圆角，倒圆角，哦，3D 模型这里倒圆角有没有？倒圆角是多少啊？未标数，倒圆角是2啊，所以就这几个一个，对不对？那还有。背面还有一个，对不对啊？你可以把它这个转过来，按左键，就去去去，怎么看到啊？这样子就可以，这样就是用左键点这个地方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样子按确定，这样我们大概就导完了，对不对？哦，这边还有一个孔哎，还有一个孔，所以你就在这个地方，对不对？点这个放大啊，这里要做一个螺孔，有没有？就在这个地方按右键，哦，编辑草图，没有，哎呦，新草图，对不对？在这个地方有新草图。当你做这个时候，我们要在这边放一个这个螺孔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我们就把椭圆几何图形把它打开啊，椭圆几何图形就这个我们会这个需要在这里弄个点，对不对？放一个螺孔进去，好，那。这个轴也把它叫出来啊，这个轴也把它叫出来，主要的轴，这个也把它叫出来，因为它蛮重要的啊。然后我们在这个地方要放一个点，对不对？点你就可以用这个啊，在这个草图这里放一个点，对，来放大给你看啊。你可以点外面，然后呢，你利用这个重合约束点这个。啊，然后再点这个点，这样它就会到正确的位置，对不对？然后直接在这边打洞，啊，按 H 就是打洞。那你要看是哪种洞？你看题目哦，你看题目，题目是一种，哎，放大给你看啊，看一下，能看到？是一个这个螺纹孔，而且是尖尖的，有没有？这里是 M4，有没有？12:10，所以我们就回到 event 这边，我们就放这种啊尖尖的孔，有没有？尖尖的孔，这种尖尖孔，那这就是这种叫公鸭孔啊，哦，公鸭孔，那选这个 isometric profile 啊，它大小。啊，大小就是刚才是 M4，对不对？所以这就选 4M4。
这要选四 ，M 四，往下走，这个可不是整，是不是通过全部？它是有一个距离的，所以你要点这个距离，然后呢，它这就有两种尺寸，有没有？这个螺牙螺纹的长度题目有告诉你是 10， 所以这里就把它输入是10。那总长在这边总长这边有告诉你是 12， 你就输入是 12， 你就按确定。这样子就看到这个，我们看说这个很大，你看不太出来。我们从那个另外一面来看，有没有看到？就会长这样，就会长这样。那这样我们就点 Home 键，我们就把这个零件四这个齿轮变速机构这个零件四也完成了。这个面 SY 平面，你可以把可见性这个 Y 轴、Z 轴这几个按右键把它可见性都关掉，这样我们就完成了这个储存Ctrl S，这样我们就完成第四件，也就是20B 部分的第四件，这样就完成。好，这样你就一步一步往这个齿轮往迈进了。好，我们再让你来练习一下。